你好，我是新加坡的主厨郭文秀 Justin Quek。过去44年，我专门做法亚融合菜，我把40多年的经验融合做一个顶级的酱料。今天我帮你介绍虾面汤料理。首先把水先煮滚，简单是用水，汤头浓一点就可以用猪骨汤。猪骨汤后才放这个虾面酱，这个东西一滚就可以用了，很快。OK， 放一点葱油渣，给它香一点。这个汤给它煮，我就现在把面，你可以用拉面还是油面都可以。这个汤头呢，你看如果太油，可以把油拿出来，它已经滚很快滚了，面已经好了，所以把全部调料放在里面。你可以用明虾还是龙虾，看你的成本。7分钟的蛋，还有鱼饼，放一点猪油渣，炸葱，好了，你看，很快这个东西。跟点香菜，这是我们虾面汤。